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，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你有没有到国外感受过上赌场玩一把的感受呢？我是还没啦。不过日本国会赶在7月下旬会期的最后一天，通过了安倍政府力推的博弈特区法，最快在2025年，日本合法赌场就可以开门接客，迎宾。而台湾只是历经4次博弈公投之后呢，到现在还没有赌场开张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世界各国怎么看待赌博这件事情呢？它对经济有好处吗？它会让民众沉迷上瘾吗？今天就来看看几个不同国家的例子。日本刑法明文规定禁止赌博，认为赌博容易煽动国民的侥幸心态，败坏勤俭工作的美德，同时还造成经济的影响。所以理论上，一般民众打麻将不能赌钱，店家也不能以现金或代币作为客人玩游戏的奖励。但在现实生活中，赌博是很多日本人不可或缺的娱乐。去过日本的朋友都知道，各地的车站附近总是有一家家的博青哥，也就是小钢珠店。博青哥的老板虽然不会跟客人有金钱交易，小钢珠只能兑换奖品，但老板一定会在隔壁另外开一家小店，专门用现金回购客人刚刚赢来的奖品。换句话说，就是钻法律漏洞，变相赌博。这样的做法行之有年，政府从来没有修法管制，可以说是公开的秘密。更何况呢，还有赛马、赛艇、机车、自行车这4种公办运动竞技不受赌博罪的限制，开放大众投注。先不论同样合法的乐透彩券，刚刚这2类博弈产业当中，博青哥每年的营收高达25兆日元，比拉斯维加斯、澳门和新加坡的博弈营收总和还要高，达到日本 GDP 的4%。而运动博弈每年也创造8兆日元左右的产值，可以想象日本人有多爱赌，而赌博又贡献了多少的经济产值和税收。说到赌博可以活化经济，其实最成功的例子应该是摩纳哥。位在法国南部靠近意大利边界的摩纳哥是全世界第2小的国家，面积只有2平方公里，差不多7、8个大安森林公园这么大，但它也是奢华、高贵和赌博的代名词。掌管摩纳哥的王室在19世纪中一度濒临破产，所以打破规矩开始经营赌场。结果一炮而红，打响了蒙地卡罗的名声。正是因为博弈的营收很高，王室大胆决定停止向国民征收个人所得税。这项传统还延续到今天，让这个小国成为有钱人的聚集地。全国不到4万人口当中，就有超过2000位100万美元富翁。不过摩纳哥有一个蛮特别的规定，就是除非在赌场工作，否则国民一律不得进入赌场。这道禁令乍看有点奇怪，但想想其实有道理。毕竟当初开赌场就是为了把外国观光客的钱赚进来嘛，不是要自己人沉迷下去嘛。如果要找一个不是为了发观光财，而是在严格管理的前提之下全面开放博弈事业的国家，那可能就是英国了。从线上到线下的实体赌场和投注站，从运动赛事的比数到小王子、小公主的名字，英国人想赌啊，还真不怕没东西可以玩。从2战后就开始玩宾果和开赌场的英国人，几十年来逐步松绑法令，到了2005年更开放业者直接在电视上打广告，让博弈营收在10年间翻了1倍，在2017年达到年收140亿英镑，超过5500亿台币，也间接贡献政府不少税收。其中比较有趣的现象啊，就是堪称英国国球的足球已经跟博弈事业紧密结合。以2018到19球季来说呢，英国职业足球等级第2高的英冠联盟，总共24支球队，有17支接受博弈公司的赞助。而最高等级也是全世界最多人看的英超联盟，则是20支球队有9支。这些博弈品牌会直接出现在球衣和周边商品上，转播过程中也会透过各种方式提醒观众赶快下注。英超身为全世界营收最高的足球联盟，绝对少不了博弈业者的贡献。相较之下，德国和西班牙的甲级联赛博弈赞助金额加起来都没有英超多。听起来博弈似乎是刺激经济和职业运动的一帖良药，但问题是呢，各国政府赚进博弈税收的同时，也很难避免它的负面影响。像日本去年的官方调查就发现，大约有320万，也就是3.6%的成年人曾经出现过赌博成瘾的行为。
比起其他开放博弈的工业化国家，大概1%到2%的比例来说高非常多。而英国也曾经有英超球员自己违法签赌了几百场比赛，让英超踢假球的风声不断。妙的是呢，美国最高法院也在今年5月让运动赌博合法化。换句话说呢，像 NBA、MLB 这些职业联盟，未来也很可能会结合赌博商机。那这么庞大的利益会不会影响到比赛的公正性？可能就值得我们继续观察了。国际大风吹，我们下周见。你知道吗？英国人如果赌博赢钱，这笔获利依法是不用缴税，可以全拿的哦，简直是变相鼓励人民赌博嘛，真的是超羡慕的。